说最好的朋友在身边是一件特别幸福的事情，看狗哥多幸福呀。妹妹你看就幸福啊。哎呀妈，这啥了？哎呀太香了，这个肚子的糊一看就烂了。你们能感受到我的幸福吗？我的天哪，这个太香了。这玩意儿放香锅里比小水放的好吃。他有没吃到粉耗子？你肉放的挺实诚啊。这玩意儿特别清淡，清淡爆炒大头菜配粉条子，它能清淡到哪儿去呢？比放肉都好吃。多吃点素的，这个洋葱好吃，还有这个青椒。我每天唯一的运动量就是吃饭夹筷子这两下，你还要剥夺我？哎妈，这菜这料吸的比肉多多了。哇，那个青椒也绝了。你干啥呢？猪蹄儿。猪蹄儿，就是说我都快吃完了。完，最大的这一块，我真吃不下了，你这怎么回事？这玩意儿都是胶原蛋白，根本不可能胖的。还有粉耗子。这玩意儿真好吃。你做这个香锅就很神奇，跟我之前高中在齐齐哈尔大学后身吃的一家麻辣香锅特别像。咋到处吃东西呢？哎呀，饭你吃，不该剩那点米饭，我刚才居然都扒拉了。别人都说他身上比我文静，他哪文静了？